大家好，我是木子风云。那我们回到我们 Scratch 的课程，今天是第4堂，也是我们动画的第2堂。动画的第2堂，在一开始之前呢，我们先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 Scratch 动画做完之后，它最后的模样。哎呦，是恐龙啊！因为疫情待在家这么久，不用去学校，突然觉得有点慌张耶。我们该怎么办才好啊？这段时间会感到慌张、焦虑、害怕，都是正常的哦。这时候你可以找些方法让自己安定下来。我可以用什么方法啊？首先，你可以保持规律的生活作息，像是早睡早起，3餐准时吃饭，并且保持营养均衡。最重要的是要记得上去 Google Classroom 交作业哦。但我还是觉得压力很大耶。那你要适当的疏解压力啊，比如说你可以在家保持运动的习惯，或是偶尔玩一下游戏，但是要记得玩40分钟就要休息10分钟哦。你也可以听听音乐，或是透过网络社群和人聊聊天，这些都是很好的抒压方式哦。好，那我先去打游戏了，先去大战300回合喽，拜拜。不对，要记得定时休息啊。看完动画最后呈现模样之后呢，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自己动手做。我们先从建制开始。那如果你今天是使用网页版的话，你就按这个创造，那我们就可以开启一个全新的 Scratch 的范例出来。那如果你是单机版的话，基本上你打开的时候就是可以直接使用的了。开好之后呢，我们需要做的东西包含像是我们的舞台，还有我们的角色。那我们现在就先从舞台开始。如果你有看刚刚的动画的话，应该有注意到它的背景很特别，是切一半，左边跟右边是不同的。Scratch 在一开始开的时候，舞台会是像这样子空白的。如果你想要新增新的背景的话，你可以从这个点下去，那你就可以打开内建有的背景了。那我们就从这里面去选其中2个，你就可以发现我就选这2个来使用的。好，我把它打开，我们就来选这2个。那当然，你想自己换不同的房间背景也是可以的哦。接下来我们点选舞台，把它切到舞台这里，然后我们点背景。在背景的地方呢，我们要怎么去做出一半一半的？我们现在这是点阵图的状态下，然后把它先框一半，大概框一半左右。好，像这样框起来之后，按一下键盘上的 Delete， 把它删掉之后呢，接下来再转换成下亮图，点选我们的背景，按 Ctrl+C 复制到我们的空白这里，按贴上。接下来我们再到第2个场景去做一模一样的事情。一样，先大概选一半，然后把它删除。选太多了，重来。大概选一半左右，把它删掉。接下来先按转换成向量图，然后点选它，按复制，到我们这里来按贴上。那我们就可以做出像这样子一半一半的场景了。那当然想要让哪一边，但我们这里在对的时候没有对得很精准啊，所以你想要调的话，你可以再去稍微做一点点微调。你可以再去做一点微调，去改变它房间呈现的模样。好，那到这里为止就是我们背景，也就是我们舞台的预备了。接下来我们角色，首先像我没有想要使用这只猫咪，所以我就直接按垃圾桶把它删掉。那我们按一下选个角色。那 Scratch 内建呢会提供各式各样的角色，基本上你可以从里面找出2个你想要使用的。那我在这个范里面我用的就是我们的这个人马。然后第2个我们使用的是我们的恐龙，恐龙去哪了？在这里，我使用的是我们的恐龙。那你们自己在做的时候也可以选择不同的范例，其实做起来结果差不多。这样子我们就把我们的舞台跟角色都准备好了。接下来我们需要去录音。那我们接下来要对角色进行录音的话，不要忘记我们前面曾经有说过，每个角色它的程式、造型跟音效都是独立开的。所以你针对哪个角色要录音的话，你要先确实点到那个角色。那我们今天要先录恐龙的声音，我们就要先确实点到我们恐龙的上面，点到我们恐龙。接下来再切换到音效的标签里面，你会发现里面已经有一个音效了。那里面这个音效呢是 Scratch 直接给它的一个音效。那 Scratch 里面有内建很多的音效，这些音效不会是我们在这次做动画中所需要用到的，我们需要的是自己录音。所以当你要自己录音的时候，你就把你的滑鼠游标移动到这边来，然后它有很多个选项。首先，如果你直接点选的话，会打开它内建的音效库，那这不是我们要的，所以我们今天要选的是这个录制，我们要自己去录制我们的声音。按下去之后，它会跳出像这样录音的面板。那我们在录音的时候呢，如果你是桌上型的电脑，你可以直接接你的耳机麦克风，那就可以进行录制了。
不过如果你用耳机麦克风在录制的时候，你要注意一件事情，不要特地把麦克风贴近你的嘴巴，你直接一般这样子戴好讲话录音就可以了。如果你特地把你的麦克风贴近你的嘴巴去讲话的话，会容易产生爆音的状况，所以这个是你在使用桌上型电脑用耳机麦克风录音的时候所需要去注意的东西。那如果你今天是使用笔电或者使用手机平板，那笔电跟手机平板本身里面就有麦克风，只要把它打开就可以使用了。那我们今天要录制的时候呢，我们就按中心这个红点录制，按下去之后你会发现这边就开始跑出我们的这个音波，那这个就是表示它开始在录音了。那当你录音完之后，你就按停止录制。不过像我刚刚讲的话，这些内容呢是我在教学，所以这不是我这角色所用到的音效。今天像这样子不小心录错或者是录到不好的话，你想要重新录的话，你只要按一下这重新录音，然后再重新按一下中心的这红点，就可以开始重新录音了哦。这段时间会感到慌张、焦虑、害怕，都是正常的哦。那我们接下来我们把声音录完之后，我们可以按这个播放去听一下我们刚刚所讲的话。3、2、1。这段时间会感到慌张、焦虑、害怕，都是正常的哦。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红色的点，它标示的就是我们所要使用的范围。我们在讲话的时候会有这种上上下下的，这些呢就是我们所谓的音波。那你可以透过音波所在位置大概知道说你要从哪里截取到哪里。那像我们刚刚听过之后，我们知道说我们的内容大概从这边到这里差不多，所以我们按着这个点往后拉到我们所要的位置。接下来我们可以再播放确认一次我们所留下来的内容。这段时间会感到慌张、焦虑、害怕，都是正常的哦。听过之后确认我们这一段内容就是我们所要录制的声音之后呢，我们就按一下储存，就会把我们刚刚所录制的声音储存下来了。如果我们想要再做一次确认的话，你先点选到你的声音这边，然后再按这个去进行播放。这段时间会感到慌张、焦虑、害怕，都是正常的哦。确认没有问题之后呢，这样就完成我们的一个片段的录音了。我们接下来要继续录音的话，就像我们刚刚说的，我们一样到这里，然后按下录制，那就可以继续录制我们的下一段内容了。那我们再把所有的声音全部录制完成之后呢，它就会帮你做一个名称，然后一个编号。但是透过这个编号，有时候我们不见得知道说这里面的内容是什么，那我们就需要去听。可是这样子在操作上会比较麻烦，所以你可以在音效旁边这个地方去改变它的名称。改变的名称呢，你可以自己去定义你好辨识的方式就好。那像我可能就把他讲的这句话把它打上去，所以我先确认一下这段的内容。这段时间会……那我们已经知道这段内容是什么之后呢，我们可以回到我们的剧本这边，就把我们有讲的台词给它复制下来，然后再到它名称这边去贴上，这样就可以把我们的这一段的声音跟我们的内容的标题名称是对应在一起的。那每个都做一遍，你只要每个都做一次之后呢，你就可以知道每一段声音的内容在讲什么。那顺便讲一下，我们这边会发现说，我们一开始在 Scratch 里面内建给我们这是不需要的，所以我们可以点它按垃圾桶把它删掉，留下我们所需要的东西就好。恐龙是这样做，人马就是同样步骤，你再做一次就完成了哦。另外在录音上，因为我想要避免一次讲太长的话，所以我才会像这样子把它每一段去把它分开录音。大家可以依照我们在录制的时候每一句剧情上面台词的长短去改变你所要录制的长度，这样才不会一次录制出太长内容，或者是让它在动画里面显示一次讲的话，上面所显示的字变得太多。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影片所教的内容了，主要是我们要先把我们所需要的舞台场景、我们所需要的角色，还有我们角色所需要的声音先准备好。在下一堂课呢，我们将进入到我们程式的制作，去把我们的整个动画完整的制作出来。影片到这边结束了，大家拜拜。